哟，我们的神箭手孟爵今儿去哪儿了？今儿才刚开始。我来。承认啊。射箭就想谈情说爱，射的是心，你得全神贯注地盯着箭靶，那靶心才属于你。今儿这场子属于道公子，他日可就未必了。哼哼，他日再说吧。嘿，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乖，一会儿领你上街买新衣服去，好吗？红衣的动作可真够快，三两下就把刘病已的麻烦给解决了。